这两人头发留的。还差3分钟11点了。太热了这里，你看这阳光有多大？这给我帐篷里面搞得像个火炉一样。晚上在下雨，我操，怎么这么黑啊？等那个太阳把那个帐篷晒干一点。今天翻越绝巴山，2500多米，翻越到3900多米，有毒，这里真的是。昨天下来的时候那么难受，那么陡，然后今天又要翻上去。把今天最新的一期视频上传。之前的视频在 GoPro 上 ，GoPro 没电了，上传不了。不知道怎么了，突然之间这么大的风，我操！老板，这个棚子要吹飞。这里有2个骑友，也是去绝巴村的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个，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现在，哈哈。怎么这么大的风啊？突然，哦。我操，人都吹飞了，这车都吹走了，好大的风啊！我操，受不了了，给你们拍下来，太搞笑了，我操！这一堆人躲在这个后面，受不了了，这风太大了，这飞沙走石，真的是。我操！我刚刚车被吹倒了，我移到这边来了，好难顶啊！太猛了，太猛了，兄弟们！冲冲冲！登巴村，一会儿不看就罢工啊！我的车，哇！买了点面饼什么的，哦，这个是粉丝啊。看，从广东中山出来2个多月了，第一次4个重装站一块，真是神奇啊！全部搭帐篷，全部做饭，还有个老哥带太阳能板的。这段20多公里上坡，顶不住，我们已经开始推车了。啊！风景还不错，这老哥还蹬得动，好猛啊！我要帽子我就不戴，晒黑一点。这有个厕所。这里是芒康县的绝巴村，在峡谷的上面建的村。看，你看那个角落还有个雪山。这里是个危房，这里之前是个民宿来的，是个小宾馆、小旅店。这里这个位置是个小卖部。现在已经被定为危房了，你看，这上面全部不能住了，说不定就塌了。你看那里看到没有？嘿嘿，你不是走吗？在广西的。一个广西的，然后这边这个是黑龙江的，然后那个是本地的，胖胖的是本地的。我们还有2个骑友一起过来的，他往上走了，还有30多公里的路程，他们2个狠了。我是走不动了，我中午没吃饭，我饿得慌，吃了点小零食。等一下
等一下，等那2个大哥上来，我一起做饭吧。然后我买了肉，买了牛肉丸，然后买了蔬菜，买了米线。啊，吹牛逼3人组今天在这里露营了。绝巴山，好像是川藏线里面最难爬的一座山了，一直拐。明天再爬，今天累了，笑死了。有露营的人在这个地方上厕所，每个房间都有。然后那边我们又不敢住，那上面那个木头都塌了。这个店很久之前就没开了，2017年估计就没开了。这上面很多露营的，这上面涂鸦都写标的日期，2017年，特别多。啊，2017年，这也是2017年。这上面还有个写的"河南大哥再次光顾"，是什么意思啊？又来了一次啊！2019年。We are family， 嘿嘿，这是什么？邓超那年那个跑男的那个梗啊。这里面味道挺臭的哦。怎么了？有多余的电吗？我去，这里面涂鸦好多呀！这涂鸦，你带你们看一下这个涂鸦，也看不清楚。这里老板太好了，哼！我是来自平顶山的金涛啊。19年7月8号，加油！汉川新燕，静涵想你了。山东淄博，啊，那是什么？2014年6月28日啊！哇，快10年了。看着绝巴山的路，就2字：坑爹。广东珠海，2015年，哦吼，这么早啊！这路是坑爹啊！他妈一直拐，受不了。都在煮饭，我今天晚上吃牛肉丸，然后黄瓜，还有这个米线。吃饭了，兄弟们！这个，先让我尝一块黄瓜。可以。这个刚刚咬了一口。兄弟，你可以看一看我的鹅公。可以，美滋滋。哎呦，这风开始刮大了。我想买点糖，那老板在修东西。啊，都已经准备入睡了，8点多了，8点36，天还没黑。接一下充电宝，不然手机没电了，我操，难受死。杀马特大车，我这11点多偷加水。